今天去桃园参加一个天使星的喘息营，去探访认识一些家长还有他们的小朋友。这个喘息营呢，其实是为了当然他们也是，可是也是为了他们的父母、他们的家长而去办的。因为平时他们要带他们的小孩子，其实是很辛苦的。刚刚还下雨呢，下了很大的一场雨，那现在雨就突然停了。呀，等一下，可能可以看到很多很特别的一些新朋友。这是我第一次参加天使星的活动，也是我第一次参加喘息营。对，所以我发现其实哇，今天看到所有的家长们，他们很热情很热络，然后我们的执行长也跟我说，哦，通常他们不是这样子的，通常他们不是这样子的。其实看到那样子的他们的那样的互动，其实我得到很多的一些感动。你好，我是陶喆，我来自台北。我的兴趣很多，但是其中一个是做甜点。哇！是的，是的，是的。对对对对对，没错没错。好幸福。可以吗？幸福对不对？甜点好不好吃就很难讲了。对。其实我刚刚跟家长们说了一句话，就是No life, no love。虽然大家都需要喘息，虽然大家可能有时候会有压力，可是有时候我们会忘记我们自己的生活，因为我们必须要100%投入的去照顾我们的子女。但是我觉得我们自己还是要有自己的生活，自己的兴趣，这样子的话，我觉得我们才有更多的爱可以去给予我们周遭的所有人，当然包括这些很珍贵的爱企儿。俊伟，俊伟，哦，俊伟你好，伟伟你好，你好，谢谢，你要送给我吗？谢谢，你好大方哦。伟伟现在几岁？现在八岁。八岁 ，OK， 八岁。可是他的认知大概就三岁，对，四岁左右。对对对，可是看他很好，看他反应啊，什么应对啊，什么都。听力，等一下如果要跟他对话的话，可能就声音要大声，因为他。有装助听器，哦，还是装助听器坏了，所以就拿去修。哦 ，OK OK OK， 所以等一下跟他对话的时候，讲话大声一点。OK， 好，好。其他应该是，那他不会讲，跟他，可是你跟他讲话大声，他不会觉得害怕或怎么？不会。OK， 好棒，好棒，太棒了。跟他们认识完之后，然后再去看这一些志工还有爱企儿们之后，我发现其实。就真的很像面对我自己的儿子一样啊，比如像伟伟，他刚刚就特别这个背上那把吉他的时候，他就觉得哇，好像是 guitar hero， 所以我自己觉得其实是很开心，然后我也真的希望说可以有更多跟他们的互动，不管是这些小朋友啊、爱妻儿，或者是说这些家长们等等的，我觉得那感觉是很正面、很正能量。然后我觉得也有很多的收获，我觉得我这次参加天使星，其实我真的觉得非常的感动。如果大家可以一起来当志工，可能有一些人还没有这个时间，那可能可以有一些捐款这个是可能是比较简单，对很多人来讲，如果你有时间可以来多了解，因为在我们的社会当中，其实有很多这样子的家庭。是需要被关注的，这个数字跟这个比例是超出我们的想象，在全世界，在台湾都一样，我相信我们每个人身边都有。那我真的非常鼓励大家去关注这样子的家庭，这样子的基金会，这样子的例如像天使星这样子的 foundation。